能想起他的真实面目，可是记忆丢不掉。原来把他关在心里的那个人是我自己。我就不出来了，怎么着？我就是个 loser， 我就在阴影底下待着，我就不出来了，怎么着？千万别爱理我，我就想一个人静静休息。你为什么要自怜自己啊？你为什么要这么疯啊？我真的他妈爱你！你爱我吗？你爱我吗？这觉得这爱情虚伪、无聊、人面、狰狞不堪，他们的畜生。开始，他影响我那么深。放开我，放开我！喜欢吗？一辈子那么长，一天没到终点，你就一天不知道哪个人才能陪你走到最后。有时候遇见一个人，以为就是他了，其实他也不过是你人生中的一个过客而已。也不用对每个过客都负责，也别去教路人该走哪条路。我的一切都不用你操心。